接下来关心交通方面的消息。嘉义市区五凤南路和兴业东路的交车路口，过去常常发生在快车道的汽车被转弯的时阵，无提早变换车道到慢车道，就直接转弯，甲慢车道的直行机车发生交通事故的情形。嘉义市政府交通处就即日起，将五凤南路的快慢车道号志灯来进行分流，以减少事故的发生。提醒民众行经路口的时阵，要依照着号志灯的指示来行驶。共同守护交通安全。根据嘉义市政府警察局资料显示，108年一月到11月期间，在五凤南路和兴业东路的20件车祸当中，高达18件是因为快车道转弯和慢车道直行车辆发生的事故。因为五凤南路慢车道路面较矮，加上路边停车的影响，真侪小客车拢无法度依照规定在转弯之前先驶入慢车道了后再倒弯。嘉义市政府交通处成立专案小组，研议了后决定，就要组织入去透过快慢车道合作，时常分流的方式进行改善。那这个部分名列为108年度的前五名的一招式地点，所以为了消除快车道右转跟左转跟慢车道直行机车的冲突，所以我们短期之内先用号志来做一个分流的处理。那目前呢，指示灯从上个礼拜是改为快车道先行直右，然后再左转专用。第30项轮到慢车道前进哈。那这样的10项一时之间，从礼拜四五六日这样观察起来，刚开始民众不太习惯，那后来呢，这几天的远景哈也协助来做一个疏导跟这个说明哈。那渐渐已经有一个比较有秩序的状况哈。那希望用路人呢，为了安全啊，为了消除快车道直接右转、左转跟直行机车的冲突，希望大家能够遵守号志灯，依照自己慢车道依照慢车道的专用号志，快车道依照快车道的专用号志来行驶，能够保证大家安全的通过。在交通号志灯改变了后，记者在现场观察，有真侪习惯看快车道灯号行驶的机车技师，产生了无小心弄红灯，或者是慢车道车灯光煞油完的停等。地疏动到后边车流的情形，阁有部分慢车道用路人无依照慢车道专用灯号行驶。嘉义市政府未来将正式提起告示牌，同时协助民警伫交通尖峰时段指挥疏导，呼吁民众行经路口一定要依照指示灯号行驶，做伙来维护交通安全。最新新闻，张丁顺、王小璇，嘉义市采访报道。Say I do for the rest of